胃不好的朋友要记住五大最伤胃的食物。第一，油炸食品，吃太多高脂肪的食物只会让胃难受，不能消化，造成反胃腹泻。第二，酸酸辣辣的食物，辣椒会刺激胃部，增加胃的负担，造成胃黏膜变薄薄，容易破。第三，薄荷容易让食道变宽，增加胃酸倒流的几率。第四，西兰花纤维特别多，在大肠容易产生大量气体，导致胃胀气。第五，番茄酸性，会刺激胃产生大量胃酸。常年胃不好的朋友一定要认识 GKB 安中散，拥有护胃王称号的保健品 GKB 安中散里的甘草、盐胡索、生姜、高粱姜、小茴香、乱牡蛎、肉桂已经被证实可以减少胃胀气、胃酸，调节肠胃哦，而且还会增加一层胃部的保护层，保护我们的胃部，提高胃部免疫力。重点 GKB 安中散拥有马来西亚国家药剂局 KKM 和 MAL 认证书，治疗胃病问题千万不要等，一旦错过就会越来越严重，马上点击 Send Message 询问我们吧。